大家好，我是小胖妮。然后我今天想给大家录一首神曲啊，叫《红叶木》。然后这首麦喊的不是特别好，但是你们一定要挺我 啊！一定要挺我，听到没有？然后就是，把这首麦送你们吧。红叶木，就当做是我的一个纪念。然后你们帮我转发、评论、点赞，没有毛病吧？好。开始啊，准备了啊，Come on, baby, let's go！我要戴上装逼的眼镜啊，开始。精忠报国再逼你，骄恣藏在我心底，我衣锦还乡的旧故里。锣鼓凯旋，几年征战下征原，世人不知我可怜，我只知我得了这份田。只是门前这棵树，回头看看家乡路，我却看到了你的梦。守护灵魂，再走一次这家门，九生九世又一轮，我不愿看到了你的坟。曾说捧我，等我归来做王的，谁要知我在闪躲。一醉解愁，千百烈酒难入喉，世人不知我的愁，我独自一人上青楼。万寿送坟，一个人而不是神，九寸成名失了魂，我转进走进了记得门。守身青年，今年无人入眼帘，你可知道这些缘，我只有将军的静心田。将军心死，心中只有他妻子，悲欢离合走到此，我天亮就写了这圣旨。皇将出征，众人再起战鼓声，疆场扬起这纷争，我歌妓三岁了再三更。九分胜利，终于卸甲要离去，既等将军三世纪，我封心把持了红城计。让爱等待乐边塞，心中依旧藏有爱，我转身回头了既不在。拔刀掀起这纷争，情僧萧萧琵琶声，我一身将军的碎三根。请你看清，看清我才是雄鹰，空气中我带血腥，我请记睁大了你眼睛。如今秦海，挥起到我战场铠，到胆铠，名扬天下，挥刀滚的自信他是神话。清脆战败，红尘记你已不在，无人与我杀边塞，我舍命自刎了还情债。我是不是很疯啊？不管怎么样，不管这种麦喊的好还是不好，希望你们能够转发、评论、点赞啊！然后关注我，我的 YY 频道是16125，谢谢大家，么么哒。然后再解释一次，我是奶奶灰头发，但我不是非主流，我也不是杀马特，我不是葬爱家族的。还有那个说我那个长得像郭德纲的，你去死吧啊！